欠债100万。今天我要去追债，兄弟们。当然了，不是欠我的，是欠别人。那个陈老板嘛，委托我到中间市局讨债的，100万工程款，还有材料费。他发来了那个资料还有档案嘛，喊我复印一张 A4 纸的，到中间市局的追债。找到一家复印店，老板，帮我打印一张 A4 纸。扫哪里啊？哦，扫那里，红色的是吧？扫了以后传输那个图片吗？你发给我就可以了。哦，好，资料档案已经打印好的了，兄弟们，花了我1块钱，里面的内容不方便给你们看，涉及银行账号、个人姓名还有手机号码，你们看不得。往前走是中间市局的了，在资本巨鳄面前，我等刁民不知道扛不扛得住呀，兄弟们。我是轻车熟路的了，兄弟们，都不用看导航走过来，因为上年的时候我来过嘛，也给那个陈老板追过一次债，上年来过的啦。上次我为那个陈老板来讨过一次债的，成功的追回了100万，他对我竖起了大拇指，说我顶呱呱，所以继续嘛，委以重任的托付我过来，继续追债，差不多到了，往前走，拐个弯就是了。我感觉有一种关羽赴江东的感觉，单刀赴会啊！你是这个公司的员工还是什么？我是公司的员工，我特意从贵州飞过来的，坐飞机。嗯？就你办那个什么？你就是公司这个公司这个项目的那个，就相当于后勤的嘛。啊，是啊，我们是员工，老板喊我过来的。你找负责人来嘛，给我这个交代嘛。啊？就是说对我们也是要逐一那个一个了解一个情形的嘛，对不对？如果是具体一个什么情况我们也那个详细说明清楚。他17年完工的项目嘛，是不是？拖了8年。拖了8年。17年。一共完工。一共是153万，已经给了110万了，还欠42万。慢慢来吧，不急嘛。我知道你也打工，我也打工，只不过是吧，都是要负点责任的。上年都没有拦闸，今年设个拦闸，是不是太多人讨债了？不是啊，他这个很正常。你说那个，我上年的时候来过了，上年很多人在这里也追债。上次我来的时候，也很多人来讨债，说欠200-300万，因为刚刚过年嘛。准备年关，很多人都工程款你知道啦，是吧？干工程的很多层那个承包箱的嘛，一层叠一层。那这个项目是哪个项目的？这里不是写什么重庆的项目吗？你没有看到吗？重庆的项目吗？不是，上次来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他就是处理过之后，然后给了一部分给你，是吗？啊，没错。我就给了那100多个，然后后面就还有40多个没给。啊，没错，就是这个。好了。公司是在贵州。贵州搞，这个是你的公司吧？啊，没错没错。另外一个保安大哥带到了接管室，等负责人上来和我。这个我知道你们也是要走流程，但是呢，你现在不是给了那个联系号码给你们？你们现在可不可以打个电话，起码给他交代一下，知道我过来了这里？不然我很难做的，你起码打个电话和他聊一下。跟直接的这个我只能给到把这个信息给到我们内部。我知道，但是你可不可以催一催，今天给他一个答复什么？因为我也不好交差，我也是打工的。是啊，我要让财务公司知道我来过这里，你明白吗？他也没用，你最好是给个电话。我老板一直给我说，如果今天不给答复，喊我睡门口。我操！怎么搞？你们那边要说3天内，他说今天不给答复，不给电话给那边的，喊我睡门口啊！我给。
不知道了。上次我来的时候都是当天给电话答复的。不是，上次来的时候是刚好人都来追债，可能迫于那个压力。这一次只有我一个人，你们一直踢皮条拖。饭点时间到了，肚子好饿，出来找个饭吃，吃饱饭再去中间市集投债，继续和那些保安耗着。我今天一上午都被那些保安看守，怕我做出那些过激行为，因为我吓唬了那些保安，说你们不给个电话和老板给个交代什么的，我就在大门口拉屎睡觉，他们都怕死我了，一上午都在人流看守我。来，多少钱？请出示可款码。干饭的兄弟们，2个菜，腐竹炒瘦肉，还有一个鱿鱼。茶足饭饱，继续过去中间市集量空调，兄弟们，继续和那些保安耗着。刚才那个陈老板的财务嘛，给我发来语音，让我停在门口，离中间市集100，看能不能成功。疼我肯定敢疼的，看代价而已。中奖沙必有勇夫，是不是？看给我扎多少钱？如果你说扎1000块钱的话，我绝对敢疼。我在门口拉水的可以。如果你说给个几十块钱的话，那就算了，是吗？你给几十块钱，等于是看不起我的。等一下，和那个财务再聊一聊，沟通一下，看给我扎多少钱，再决定。不用疼了，兄弟们，谈不拢价格，领工资220块钱，耗了一上午。你们知道那个财务给我扎多少钱，喊我到那个中间市集门口等。你们想都没想到，给80块钱呢！你们没听错，80啊！我操！我都想对他说，反过来我给他100，喊他过来谈。这么看不起我吗？给个80块钱。卖包盐都不嫌了，80块钱，我真的是无语死。不过还好不亏，量了一上午空调的，在那个接待室嘛，量空调量了一上午，搞了220块钱实力。疼我是敢疼的，但是价格嘛没有到位，哪里不敢疼是吗？你给1000，我敢在门口疼；如果你敢给1万。我在门口脱裤子拉水的可以，告诉你，给80我，这么不道德吗？他的妈妈生他真聪明，我真的是佩服那个老六，给80块钱，想都没想到，所以谈崩了。本来嘛，他还喊我下午继续耗，我说不耗了。才200多块钱，耗了一上午的。我说我出去干点别的，一天之间都不止挣220。然后嘛，他发给我。本次列车终点站为广州南站。本次列車終點站為廣州南站。来到了越秀公园地铁站，本来想回大冷睡觉的了。今天早上嘛6点多出门，有点睡意，好困啊！哪知道的，在地铁上嘛碰着一个活，我和那个老板沟通嘛，说是什么给他打射手，辅助什么挂那个屏幕什么，大概2个小时的活。然后一番沟通嘛，我开价200块钱，差不多的了，2个小时的活，200块钱，做时薪100块钱的男人。对不对？现在瞬间又精神了，看到面里嘛，有钱挣嘛，要精神点了。顺便连明天的活都找到了。那个老板和我说，明天还有1天活，然后很大方啊，喊我来开价。我说358个小时之内包午餐吧，包餐钱，他也答应，很爽快啊。这个老板真的爽快，早知道是这么爽快的人。我的喊价喊400，喊500，
人真的是贪得无厌了。莲花中心现在还下着毛毛雨，励志前行，不畏风雨，奥利给正能量，继续搞钱。不要问我为什么突然戴个头盔还有反光衣，人靠衣装马靠鞍嘛，是吗？我要让业主看到，这个屌毛一看就知道经常干工地苦力的，让他产生错觉，才对得起这个价格嘛，是不是？我刚在那边的工地开完工，是啊，刚开完工。在这边，在哪边啊？哦好，哦好，你要不要喝水？你买瓶水，然后帮我也买一瓶东鹏吧，然后等下我过来一起给，到时候一起给钱给你，好吧？你看你喝什么，你喝什么你就买什么，我给你等下我一起给钱。对，36个。关关难过关关过，兄弟们，要给我过一关了，下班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给我发来多少钱，好不好？开工的时候垫付了46块钱，其中36块钱是那个爆炸螺丝，10块钱是每人一瓶小红糖。要喊我过来那个排档嘛，喊我把那个微信收款码给他，然后他转给那个财务给我接来了350块钱，除去我垫付的46块钱，剩下的都是我的工资啊。本来来之前嘛，和我一起公司的那个老板给我说好的，预估不超过2个小时，给我200块钱。哪知道的一搞了4个小时，所以给我100来块钱加班费，上了4个小时的班。本来2个小时是200块钱，按常理来说4个小时应该给我400。不过我不怎么累的，和我一起公司那个老板又开金口，说给我加100来块钱算。我觉得应该也差不多了，也不焦急，那个活也不累，全程嘛都是没怎么干活的，那个屏幕嘛也不重，挺轻的，只不过太大嘛，他一个人抬不起，要2个人是不重，只不过太大不好，没有重心点了，抓起来这样，所以那个活很轻松，都没怎么干的，我只不过帮他抬一抬的，挂上那个钩的，剩下的视觉上的问题嘛，还有调味都是他来干的，我真正干活可能在那里待4个小时嘛，真正干活可能都没有半个小时。视觉上的还有那些调味，都是他在那一个人在那里弄，所以我不交钱。算很好了啊，要搞来了300来块钱，加上今天去讨债，搞来220，美滋滋就挣500多，真的是关关难过关关过。好了，在这里坐一会的，都跟小快乐打5块餐吃。我刚才去买那个爆炸螺丝的时候嘛，好像看到那边有那个蒸饭区啊，去搞个蒸饭区。其实还有活的，不干了，长命功夫长命做，什么时候才能做到65岁退休啊？是不是？身体是革命之本啊，身体是1，钱财是0。只要前面的1倒下，再多0都是没用的。